小宝农家乐，小瘦，选择犬吠之声，这里边犬吠之声不绝于耳。走，吃农家乐去。犬吠，走，听犬吠去。你看这里有好多菜地啊，你看那个大叔正在浇菜啊，拿一个大长的棍儿装2桶水，再用这个车推水。那这里是人家门口，都不是菜地吧？应该不算菜地吧？就随便一块野地啊，就能长出这么多蔬菜啊。这什么呀？扁豆吧？不像扁豆，这像毛豆的，像毛豆，但是没有毛。这都人家没种，不是真正种的，好多啊这都不是菜地啊。看到没有？全是超级大个一个，你看到没有？都没人吃。那这个更搞笑，这是在浴缸里面种菜。这个。